用记事本，就是我们想把我们整理好的记事本分享给大家。怎么做呢？那你就是我们先切过来到记事本，我们到记事本之后，针对哪一个记事本，比如我要针对笑话集这一个，我就按久一点啊，如果按久一点不行，等一下哈，对不起啊，那就是这边的下拉共用设定。记事本旁边的那个箭头下拉，我再做一次。记事本旁边的箭头下拉，共用设定 ，OK， 好，那待会呢，它这里要跑入一段东西哈。好，然后这时候你就可以看谁可以跟你一起共用，那但是我这边要跟各位讲等一下我们先做一下基本上应该是只有专业版才能够做编辑存取。好，那我先新增人员一下，比如说我新增一个人员，看看谁可以跟我，对，我要分享给谁。好，那你就可以填那个人的 email，OK， 填那个 email， 然后按共用，那个人的那个信箱就会收到一封信件，说某某人要跟你一起共用记事本。OK， 所以你到时候以后你不要寄到自己的信箱了，你可能我们两个之间可以互练习。那因为我有两只手机各用不同的 Evernote， 不同账号的 Evernote， 所以我就会把我的 A 手机的那个 Evernote， 然后做好的记事去共享到另外一个 email。我另外一只手机绑的是另外一只 email， 了解吗？我再讲一次哦。A 手机我绑的是 A 的 Evernote 以及 A 的 email。B 手机我装的是 B 的 Evernote 跟 B 的 email。所以呢，假设我这一只是 A 手机，然后我绑的是 A mail， 对不对？这时候我这边我就要打入B 手机的那只 email， 打完新增，然后共用 B 那个 email 就会收到一封信，然后呢，如果你有等于说你那个接受它的共用记事本，到时候你的这个 Evernote 里头，我现在用这个。因为我这个电脑上的 Evernote 是跟我这只手机的是一样的，你这边这个记事本，反正就是你的这个我要先关掉，等一下我再给各位看到可能会看到什么样的结果。我们先打一下好了，我先打一个。好，然后呢，比如说我这边按共用，好，你看就有一个就传送出去 email 了，就传送出去 email。等一下我再来给各位看一下那个 Gmail 呢，我等一下我就把这个信件我现在登录进去好了。可是我现在的网页好像有点问题 ，Gmail 有点问题。好像这边信箱的东西不太动，你看一直给我出现没有回应。好，没关系，反正我今天跟他共用了，另外一个人他会收到信件，然后等于说你就接受这个记事本了，所以他就会这个记事本会进到那个人的记事本里头。但是我要请各位特别注意，我们一般来讲都不是那个专业版的，所以你把记事本跟人家共用，别人改了，你的记事本跟着改，要小心这件事情。专业版才能够去设定你的权限可不可以改，了解吗？但是我们现在都不是专业版，所以呢，如果你把一本共用给别人，别人是可以改你的记事，别人一改了之后，你的记事本跟着改，了解吗？OK，
来，各位可以试一下，可以，或者是你们把一个不重要的记事本跟旁边的同学共用一下，对不起，来，各位看一下，我这边有看到，它这边有一个编辑，我看看它这里。这边是目前，因为我跟各位讲，我本来是我用我的专业版，那可能是我的专业版设到，对不起，那应该是这样子，对不起，我这边重复一下那个非专业版的，应该是只能看，你看它这边有一个权限，检视记事语，它只能检视，不能编辑。那因为我之前我在用的那个，我另外一只手机用的那个 Evernote。正好这个月我把它升级成专业版，所以我设定出去了之后，我设定让它共享。各位，我先回头来给各位看一下，我有一个记事本，就是从这边有一个台湾旅游，是我另外一只手机的 Evernote 记的，然后共享到这一只手机的这个账号，所以我这边就可以等于说我就可以进到这个记事本，然后到时候去做处理。这个台湾记事本，你看，所以这边是它不是在这里，我的记事本是只有这3本，这里是已加入的记事本，你看它这符号是这样子的，代表是人家共用给你的记事本。所以呢，我们一般非专业版的记事本，我共用给另外一个人的，另外一个人只能看我的记事本，不能修改。OK， 不能修改。但是如果假设我具有专业版的功能，今天我可能会有我的同事要一起来编一本记事，一本记事本里面的资料，我就可以把权限开放出来，大家都可以编。OK， 大家就可以编，那这样子的话就可以，就像刚才我再做一次这边按下去共用设定。基本上这边就有一个编辑存取。有没有编辑存取？它就可以去编辑就可以去修改权限这个共享。但是你看，我这一只手机上面的 Evernote 只是试用版的而已，所以这边没有可以再修改功能、修改权限的功能。OK， 各位可以尝试先试一下。